主料，西红柿50克，鸡蛋2个，辅料，盐2克，鸡精1克，葱花1克，糖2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鸡蛋打成液加少许盐，鸡精拌匀，不粘锅烧热，放入适量橄榄油，放入蛋液，待其凝固，用筷子搅拌碎，盛出来，锅内底油，放入西红柿翻炒，加盐和糖炒至西红柿软身，放入鸡蛋碎，翻炒出锅，成品，撒上葱花上桌。烹饪技巧：鸡蛋液内加入盐和鸡精，先调好味，再炒炒西红柿，加糖有提鲜的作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